国的晚餐。妈妈，我今天学了晚餐歌，我来唱一唱好吗？妈妈说好啊。小安就大声地唱了起来。白白米粉清蒸一等，豆腐鸡蛋好香好香，我是一只小老虎，啊呜啊呜都吃光。妈妈听了，小智说好，小老虎，我们快洗手吃晚餐吧。谢谢。